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，现在为大家示范的关卡是命运的道路。哦，这一关是八之二之一之二。哦，八之二之一之二。哦，这关卡蛮多的。哦，我们就是已经细分到这样的一个部分了。哦，第一回合看起来是没什么太大问题哦，没有什么武士减伤那种鬼东西哦，所以就是嘿，可以直接打。哦，啊，需要注意的是旁边那两只哦，防御力是非常 OP 的。18000，哈，稍微留一下。所以除了防御率是问题以外，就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哦，问题是防御率是最大的问题哦，因为你要打超过18000嘛。所以目前来讲，储技绝对不是问题哦。哦，不怕你储不了技，怕你打不死他而已。应该 OK 吧哈，目前我们用那个圣达队，这个打到八支二支一支二，目前为止都是 OK 的哦，都是 OK 的哦，持续就是持续用这个圣达队来为大家做通关的一个示范哦。这个防御率其实对我们来讲好像是很难打，但是要注意一下，我们这是什么队，对不对？圣达队哦，有路西法，路西法基本上把所有攻击力加上去，没有什么防是破不了的啦。我先把路西法的技能除起来。哦，自己其他的部分就是等出起来就不是什么问题了。哦，路西法哈，我们来试一下他灌人的力道如何哈，三颗按住。哦，三 combo 如何？四 combo。哦，四 combo 就灌下去了哈。哦，所以这五 combo 更不用说了哈，八 combo 哈。哦，百姓目前在拍摄这些关卡资讯的攻略，所以有点烧瞎了哈，那关卡太多了。没有攻击住没关系。我们先把一些杂猪绿绿好不好？这边我是不太打算开技啊，基本上你要开技也可以啊，只是说我后面要再储技，我觉得麻烦，所以我就不开，用罐子就好了。哦，直接灌过去哈。这边是这个中毒，哦，中毒20%。好样的，刚我们第一关好像忘记拍照了，哦，那就算了。我思考一下，下一关会被锁技，这一关一波带走应该是没关系的。好，哦，开露娜。Hey Luna, I love her. Hey Luna, I love her. 威力好像有点弱哦。Shit，做了一个错误的示范。哦，因为这边有被锁技啊。哦，那我先把这两只锁技的干掉了。其实也无所谓，三只随便哪一只都可以。问号猪锁技，好，血少了先让它自动扁好了。
哦、我们的智能它血少，就是你可以攻击消耗到它血越多，它会先杀，哦，它有这个习惯。哦，至于为什么有这个习惯，不要问我，哦、因为这个 MH 就是这样设计的。哦，血量自己稍微掌握一下哦。哦，补满血就不会有问题了。哦，不要全体，哦，因为我留一只储机。嗯，就刚刚全体了是吧？哦，有时候被问号柱骗走。啊，好，慢慢绿吧。哎，我们竟然要全跳嘞！我们竟然要全跳嘞！那就是可以扁的意思啦。哦，血量自己稍微注意啊。再来这只反弹35%哈。本来35%，那我们就是不要让他有机会反弹了，因为反弹就是自己哦，就是跟大家说再见这样。那我技能来开的话，我就不开妲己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妲己的 CD 比较长哦，不知道这个答案各位应该可以接受吧？哦，原来 CD 比较长，那我们就是不要把它 CD 拿来用。哦，100多万而已的，还好啦。我开这么多次灌下去，这个4,24,4,52,200多万哦。这个风化腐蚀哈，无视控制哈，无视控制无所谓。那我就先杀风化腐蚀好了。哦，很好笑，要杀了没有？啊，没有攻击猪怎么杀？我哪知？哎，他就没有给我攻击猪啊，我要怎么杀？这个，转一下，转一下，没有攻击猪，我们自己转一下哦。因为左边那只看起来比较碍眼，因为它会影响我的那个路径，所以我会先想要 K 左边那一只，有没有？才刚说完，它马上就挡住我的路了。哎，没有点到，血。哦，左边 K 掉了，哦，这样就好转了，哦，这样就无所谓了。老大，你好像太大力了。哦，没关系啊，因为这一关生命变一，进场 CD2 哦，然后长度也是 CD2，所以没关系，我们就是进场就先补血再说了。哦，两组新珠 OK 啦，所以这个生命变一还 OK。哦，千万不要说很好打哦，千万不要这么说，因为他下次就给你搞一个很难打的哦。哦，遇到我们大圣没有问题，能攻击力9999，基本上打进去也变1999了啊。好的，齐天大圣改这样真的我是觉得还蛮不错的。哦，因为都讲齐天大圣的怎么弄得软软的，那蛮奇怪的，就是要让他有 OP 的感觉啊。
哦，那目前就是随便打，轻松打哦。下一关的话，因为回复力会变零哦，所以我们要尽快击杀。哦，我是说下一关哦。哦，现在技能都储满了，所以没什么问题啦。哦，回复力变零哈。对，没错，就让它变零吧。那我们来个天雷的战场，露娜大圣、哦，为了表示我们对他的尊敬哦。我不开妲己哦，哦，就这样就好。哦，但是龙科我还是开了哈。哎，嗯，攻击力多少了？哦，嗯，非常 OP， 一只就可以干掉了，差不多了，两只啊，两只啊。哦，以上是这个八只、二只、一只、二哦，这个，哎、欸，我看一下关卡叫什么哈、哦，命运的道路哈、哦，命运的道路的这个一个关卡的示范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